本期讲解一个 AI 美女视频结合网爬拉新的项目，日收5万，2分钟一条原创 AI 视频，零成本零门槛送工具。美女的话，这个流量是非常大的啊。现在我们做的就是 AI 换脸美女视频，就是先制作出一张好看的 AI 美女脸，然后通过换脸工具再和视频一起处理两波轮廓变了，制作起来非常简单，2分钟一条，而且都能过原创。粉丝看了之后意犹未尽就可以引导他们去网盘免费看更多的美女照片和视频纯绿色的不违规，从而达到拉新变现的目的。目前这种玩法在抖音、快手都开玩，快手效果更好，管控的比较松，利润高课程包括项目介绍、招聘工作、授权绑定、作品制作、变现与注意事项都详细的讲解这是拉新，这看5万多块钱，5万多块钱，这是下载之后的整套教程，5节视频课，还有扫码登录这个授权，项目需要的资料。对标账号、背景图、注册码、去水印的小工具 AI 这个资源、收益、注意事项，还有这个工具全部都有提供。如果需要本套课程的话，同样打开视频说明区的这个网址，然后搜索关键词，比如说是 AI 美女视频，或者是美女视频结合网爬拉新，就可以下载本套教程了。